Hello， 各位小伙伴们，我是你们的好朋友阿涛。这一期超级车圈给大家带来了这辆五菱星辰的长途实测，之前发布了它的一个动态试驾，很多朋友就对它的一个油耗非常感兴趣，强烈要求我们去来一期长途测试啊。这一期视频我们就来测试一下这辆五菱星辰它的长途油耗到底会是多少。然后今天我会从宁波的高新区开到慈溪，大概是66公里左右，接上新巴，然后再从慈溪上高速去到杭州的东站，总共120公里左右，全程大概在180公里左右的一个行驶路程，其中是有一部分是城市路况国道，剩下的是高速，所以说整个180公里的一个行驶场景的一个油耗表现，大家也期待一下最终会是多少。现在跟大家说一下具体的一个天气情况，外面现在是22度，是一个阴雨天气啊，路况肯定也不是特别好，因为是早高峰，所以说还是会比较拥堵的。开了空调，打开的是2档，车里就只有我一个人的一个情况下面，然后我们所有的里程跟油耗清零过了啊。昨天我开的时候我开到的是5.7，之前我们试驾的时候也是5.7、5.8，然后还有朋友开到了5.3，我觉得已经非常非常不错的表现了。所以说这辆车大家还是比较在乎的，就是油耗再省一点，再省一点。虽然价格我们一直在说10万级的混动已经非常不错了，因为毕竟五菱把这个价位已经拉低到这种程度，是一个非常好的趋势吧。希望以后也有更多的车型有好的配置，好的一个实惠的价格吧。五菱算是走出了第一步，所以说这辆车关注度大家也蛮高的，除了价格以外，大家说希望再便宜一点点吧，然后油耗再低一点点吧。虽然这种可能性谁都想要，哇，越来越大了，我的妈呀，因为谁都希望自己买一辆更便宜的车，更好开的车，更价格实惠的车吧，油耗低的车，谁都希望这样子，但是现实还是会有一定的差距的，因为车企他们也不一定一下子能做得到，好吧。那我们说回来这辆车的一个表现，然后除了油耗表现以外，大家还是会比较在乎的是一个，就是它的一个驾驶感受。我之前应该是说昨天吧，整体以来开过之后，它又给了我一个新的一个感受，它的这个驾驶感觉是真的有那种纯电车带来的那种驾驶体感，就是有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表现，就是昨天我看到了这辆车在75公里以下，它的表显是 EV 的一个电耗，也就是意味着我们之前说的在低速模式下它是电机驱动，如果说它那个超过了75公里以上，它就会是一个发动机的一个模式，所以说它的那个油耗就会显示了，这一点我觉得大家需要去关注一下啊。哇，现在这个路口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堵，堵了好几分钟了。真的，宁波的早高峰真的有时候也非常的离谱，太堵了，这个高架口。相信很多人跟我一样，真的一到这种早晚高峰的时候，堵在这种高架上，堵在路上，这种感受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难受。但是我给大家看一下现在的一个油耗，现在的这个平均油耗真的是5.6，比刚才还掉了，刚才是5.7、5.8，现在是5.6。真的堵车的时候还掉了，大家真的都非常担心堵车的时候油耗高嘛，有的人是不是，然后我们这个车你看堵车的时候油耗还是会低的，这你信吗？这个时候能听到外面发动机的声音嗡的，不知道是不是这种低速蠕行的这种导致了发动机会在有声响，你看按道理现在发动机是没有在工作呀，是电机的声音吗？难道啊，兄弟们，这个点你们是不是也在路上呢？还是还在睡懒觉？你现在我已经在给你们测油耗了，所以说试车不易，记得三连。他这边这个隐私玻璃这个膜贴的真的是不好，我跟你讲影响视线，这有一半的反光镜被遮挡了，每次看的时候得要这样看。好了，我们现在已经下高速了，开始现在的一段国道路程，随后80米靠左行驶，然后接下来的40公里全都是这种国道，一直到新巴家江北的连接线，
然后古栅线到陆胜高架，这种路面有坑洼的呀，刚才一个很大的坑哎，它都处理得非常不错，整个通过性还是非常不错的，而且它的这辆车子的车身高度、底盘高度确实也做得蛮高的。然后有的兄弟朋友要去一些烂路上啊、山林里面啊，它的一些通过性表现应该会非常不错的，大家也不用担心底盘会有一些刮蹭。这种场景模式下，就大家正常的一个上下班的路，或者说回家的路了，所以说这是非常真实的一条场景了，就是走走停停，走走停停嘛，都是红绿灯。我看一下总共有多少个红绿灯，总共有30个红绿灯，哇！所以说这种场景下就反映出来的那个油耗应该会是最真实的吧。然后我们全程啊、哦，全程不做任何的拼接，非常真实。这一次要的就是给到兄弟们这个油耗表现，所以说大家记得三连啊！啊，我快堵崩溃了。哦，早起测油耗，太堵了，太堵了，我的妈，怎么会这么堵，受不了，我快疯了，一个人开车。大家平时有没有一个人跑过长途啊？大家都可以分享一下，你们在跑长途一个人的话，会怎么样打发自己这些时间呢？起速。哇，提速还是非常的快的，直接把后面的车甩开了。就是它的这个提速，我这一脚油门踩下去的话也是非常的线性的，它直接是电机驱动的，这个响应就会非常的非常的快，真的不会有那种变速箱换挡的这种感觉在。好了，现在已经到慈溪了，我大概开了60公里左右的一个里程，我们现在到慈溪。刚才的一个给大家看一下的一个油耗大概在 5.9 左右，之前路上说 5.6 啊，现在停下来 5.9 左右。我们现在准备上高速，我们看看它高速的整体表现会是如何吧。好了，我旁边这一位辛巴，好，我们的老搭档。大家好，我是辛巴。刚才开这辆车的时候，哎，应该是说昨天我就开这辆车，我发现了一个我们之前没发现的隐藏玩法。怎么说法？你好，小林。我在。打开车窗。哎，他左右他知道的。哎，他知道左右的。哎，有点厉害，这我没想到。没有想到吧？那他也没有探头啊。对啊，你。他这个我个人估计是根据你的石英的角度来的，嗯，并不是有些厂家不是比较高成本的弄个监控摄像头，还有点意思啊，挺厉害的，对吧？比较低成本的，就是没想到在这种人机交互上面，它还能做得出来一点点小花样，还能整点花活，太难以想象，10万块哟、哦，就是你每想到这些功能只要10万块，你就觉得挺值的，是的，主要还是价格，我们还是太现实了，主要还是价格。我觉得对于老百姓来说最关键就是价格啊，没有什么好说的，性价比高不高就看它定价如何。 OK， 我们现在正在正式上高速。好了，高速路段正式开启，到达杭州的话是114公里左右，然后我们现在整个高速的路段车辆还是非常多的，而且现在是在下雨的一个情况下面啊，外面在下大雨，有雾，而且是现在室外温度是23度，车上现在变成了两个人，我跟辛巴，空调是2档没有变过，然后我现在手里拿的是一个分贝仪，然后我们来测试一下整体的 NVH 的情况，特别是在高速应该没有人做过，我们来测试一下，我们开到最大值，我们现在等一下，等到一个安全的环境，我们匀速一下啊，我们先匀速100吧，好，我们让涛哥匀速100，3、2、1。好，现在开始100。100的 NVH 升量是66。好，我们再试一下110。好，110。
110差不多是110差不多从68到70之间啊。我们刚刚实验数据差不多是，如果是你是在80码定速巡航，差不多是66到68，如果你是在110码的时候，差不多是68到70之间，差不多是这么一个风噪 NVH 环境。因为你一旦上了高速以后，其实主要是风噪了，胎噪其实还好，但是整体上我觉得它的这个隔音效果 NVH 我觉得还可以，没有很吵。我觉得后面的轮子好像有点吵。其实我跟大家讲一下啊，其实高速上面的能耗，其实如果混合动力跟我们传统的汽油车，其实差距不会那么大了，因为是能量守恒的嘛。它本身没有外来的能源输入，它其实本质上就是看发动机的燃烧能耗，其实不会有特别大的优势。我觉得混合动力车的油耗体现是在城市的公路，对，它可以通过纯电来运行。会省电很多，让发动机更长时间保持在优秀的工况水平下。你在高速上面，你说稳速100、120，其实它的能耗水平不会特别好，主要是那个风阻的能耗损失。这个跟大家想的不一样啊。其实汽车超过，不要说超过60了，超过50以上、40以上，大部分的能耗都不是说传动的损耗，或者说发动机的能效比，它就是。你的风阻的消耗量是最大的，所以空气动力学很重要。这点 SUV 其实蛮吃亏的。对，你造的越圆滑，它风阻越低，能耗越好。你极力的降低风阻以后，你才能通过长续航的高速行驶来体现出它的能耗比它的续航长。我们现在已经在杭州下高速了，整体开了178公里，现在的平均油耗是5.4。我觉得这个表现已经非常不错了吧，我是认为是比较优秀了，因为我们中间一直在有点小赶路。对，我们中间那段路其实还是开的比较急的。好的，我们现在是完全下高速了，进入了杭州市区道路。杭州还是很漂亮的城市，其实这么一想，它比我们正常的日常驾驶，我们那天开的5.8来说，已经降了又降了0.4。对，5.3了，现在看到没有？更低了，更低了，就是最终你看到没有？那我们就以这里为结束点吧。我给大家真实看一下啊，看到没有？我们是用这个在拍啊。可能太近了，看得到。5.3，大家可以看得到啊。看下公里数。公里数一共是180.9。对，好，这个部分我们是没有切近的，我可以负责任告诉大家，这是我们180公里正常的一个平均油耗，所以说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我们整个的长途驾驶的一个表现。反正最终高速下来之后，进入杭州市区开了这么一小段路，最终平均油耗是5.3。所以说我们五菱星城的整体测完了这个油耗整体表现，我们是觉得还不错的。对于大家来讲，你们不知道觉得它如何，大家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己去试驾体验一下啊，然后可以在我们评论下面聊一聊大家这辆车还有什么疑惑的问题，我们会相互解答一下。然后这一期视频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节目见，拜拜。